最后，其实我们刚刚不是有做一些程式的精简啦，所以我个人习惯，我不太喜欢看到太复杂的程式啊，所以我会把一些宣告拿掉，然后我会看说哪一些地方啊，至少你要知道这个程式的结构哈。啊，最后的话，各位有没有发现呢？有些地方你好像看得懂，但是你好像又看不懂。实际上你看得懂的应该是中文字啦，对吗？所以如果假设里面有一些绿色的字，那这个绿色的字实际上就是所谓的注解。那注解的话，有个特征，就是前面一定是单引号，那后面的话表示说它是解释它下方程式到底是做什么用途的。哦，啊，只是说呢，如果将来你会遇到一个问题，说，哎，有些地方它没注解，我看不太懂。像这上面这边没有注解，我看不太懂。你们啊，这边它没注解，它有一些地方有一些注解，但是有一些地方又没注解，好像注解的不是很详细哦。所以我建议各位哈，如果假设啊，你想要学习啊，了解 VBA 的话，那你很必要就是把这个注解哈写得更详细。比如我刚刚讲的，你可以在自己家加在绿色字，只要单引号后面都可以自己把你不懂的部分把它加，有点像加一个笔记一样。哎 ，OK。不过你说老师，可是我很懒呢，我不想自己加哎，你可不可以请 AI 帮我加？嗯，当然可以。OK， 哎 ，AI 会不会加得很好？其实你可以试试看哦。以后如果说呢，比如说你这个程式写出来，对不对？它这个有加跟没加差不多，再加一点点哦。那你其实可以怎么？你可以在下面跟他讲说哈，哎，请，哎，帮，比如你可以讲，帮我加上详细注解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哎，很简单吧，哈、哦。反正就是，或者是说，如果你怕他不太懂，你说加上更详细的 ，OK 哈，或者是超级详细的，反正就是一个助词啦 ，OK。如果他不够详细呢，再详细一点 ，OK。或者是你可以把你不懂的部分提出来，再问他，可不可以试试看好了？我不知道，其实应该我觉得他理论上应该会可以的，哦，而且每次都没有让我失望，我觉得这真的很好玩，每天就玩它一下啊。你可以换个平台玩玩看，不同的平台，哎，结果会不会比较一下？同样一个问题，哪一个平台是最好的？哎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样很详细吧？哦，哎，每一行只要打一行程式，就给你注解啊。如果不够详细，你在下面说，请再详细一点。哦，对。而且我跟你讲，他不会抗议耶，他做不到，他也没办法，他会拼命做，真的，他会非常尽力做，哦，我觉得他真的很努力耶。OK，哦，所以你可以试试看嘛，看他会不会抗议。像我今天看到的时候，抱歉，那个我实在是第一次看到，他跟我抱歉。OK，哦，啊，有啦，我之前有看过说，什么什么，我实在没有办法了之类的。OK， 有点像快投降了哦。不过真的有时候也蛮好玩的，有没有？这样有没有够详细啊？有没有？哎，底下这个每一行，哦，这样应该很可以的啦。OK， 啊，如果你觉得还不够的话，有没有？那你就是自己再请他怎么样，再写详细一点哦。哦，底下还有哎，哇，真的。哎，那以后如果人家写书的话，就直接拿这个来就好啦。你看书上写的还没这个详细的，对不对哈 ？OK， 所以这一个方面哦，我是觉得你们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学习 ，OK， 所以我也就不推荐你们买什么书了。我觉得这个都这么清楚了，你买的书还不见得能够有这个这么详细，好，而且这个没有，你还可以再请他再详细一点 ，OK 哈，所以详细的注解这个还蛮重要的，所以顺便补充一下哦。那最后记得呢，你这个完成之后的话，我们大概三个问题，最后记得哦，一定要另存新档。那这个一定要启用巨集哦，如果没启用巨集，你等于刚刚就白做了，哦，启用巨集活跃簿把它储存一下。那这一题我们把它关掉哦，然后再来的话，请各位呢再打开下一题好了，152 ，OK， 哦，152这一题的话，打开之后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哦，那这一题其实呢跟刚刚这一题有点类似，啊，这个有答案啦，不过这答案我们其实可以不需要参考哦，因为还有别的解法。那你们可以试试看哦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总共有三个刮弧，可是这个刮弧请要特别小心。有没有发现它的刮弧的宽度有没有？对，有没有？它的宽度基本上就跟一个中文字一样宽，
那基本上它应该是一个全形的刮弧哦。所以如果你假设你给一个半形刮弧，它会找不到 ，OK， 或者是没办法帮你切。哎，那可是问题怎么办？如果今天有个需求哦，我希望把这三个哦，帮我切到这三个，那变成你要做三次哎。所以如果你写公式，变成你要写三个公式哎。然后你要自定函数，你变成也要三个自定函数。不过 sub 可能一个就可以了。sub 直接跟他讲说，我要输出到 C2 到 E8 就可以了。好，它是一个范围，不用，所以这个地方我觉得用 sub 应该会比较合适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把刚刚我讲的，我是建议你们可以尝试看看这个地方，帮我加上更详细的注解，好，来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，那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，然后待会我们再来看这个第152分别截取长宽高。